欢迎收看本期的超神大侦探。这档节目是长期为小伙伴们推出益智类推理类的游戏，除了第五人格的剧情推理和解谜外，龙哥哥还会在这档节目中为大家带来更多益智的小游戏。今天龙哥哥要为大家介绍的这一款益智类的小游戏叫妈妈把我的游戏藏起来了3。谁有遇到过这样的悲剧呢？在评论区留言哦。这款游戏是妈妈把我的游戏机藏在了屋里，一个月30天，每天都把游戏机藏在不同的地方。龙哥哥需要在不被妈妈发现的情况下找到游戏机。由于妈妈是家里最厉害的监管者，柯南不够用了，龙哥哥还请来了火眼金睛的猴哥。侦探的观察力加上猴哥的透视眼，才能找出游戏机。认真的玩一款游戏多不容易啊！游戏开始前3天，游戏机还是比较容易找到的。龙哥哥查看下屋子里的情况，发现妈妈躲在柜子里，所以千万别打开柜子。第一天我们在沙发里找到了游戏机，第二天发现游戏机在柜子顶上，我们需要找个垫高的道具，找到梯子就拿到了。第三天我们在柜子底下找到了游戏机，第四天发现游戏机在柜子里，找到梯子，但是意外发生了，梯子是坏的，那我们就用书代替梯子。但是书中自有颜如玉，书中也可能有妈妈，妈妈都藏到书架里了，拿书时要小心。成功用书代替梯子，拿到了游戏机。第五天，游戏机藏在爷爷的坐垫下，龙哥哥得让爷爷起来，请爷爷喝可乐，再加点糖，爷爷高兴的起飞了。游戏机拿到手。第六天，游戏机应该藏在树叶里，把树叶吸走，结果树叶里变出了妈妈。原来妈妈和纪小花一样啊，都有丛林系列的皮肤。吸走另一堆叶子，找到了游戏机。所以越往后游戏的难度会越大。第七天还是要让爷爷起来才能拿到游戏机。妈妈这次用了火影忍者的招数，躲在窗帘后面。这次找到了 3D 眼镜，给爷爷戴上 3D 眼镜。爷爷看到龙哥哥的 3D 节目，高兴的起飞了。龙哥哥又成功的拿到了游戏机。第八天，妈妈去第五人格动物园找来了长颈鹿，拿水果喂长颈鹿会发生什么呢？结果召唤出了妈妈，原来妈妈认识长颈鹿调香师。经过猴哥的火眼金睛查看，发现长颈鹿的鹿角就是打开保险箱的钥匙，果然打开了保险箱。第八天拿到了游戏机，这个月还剩下22天，龙哥哥能玩一个月的游戏吗？下期我们继续。喜欢这款小游戏的小伙伴们可以去下载哦。每个人都有一个超神的梦想，点击关注哦。